双排共舞有没有可能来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哈、哦，目前呢、啊、有 91W 还有11号台风仙南诺，我们先看仙南诺好了啦。仙南诺现在来到长江口大概500公里的地方，也就是东经125度啊，北纬30度的地方。昨天啊，哇，不得了了，我那16级突然长大变成17级，但是维持了两个小时，跟我一样啊，维持了两个小时啊，所以啊，它慢慢的变弱了，变成16级啊，但是它走的方向开始朝向东北方向，有可能直接到韩国去登陆了啦，因为啊，它走的方向一直偏向这边过来，而且这边的气压，它下面是太平洋高压，给压着那个 91W， 等一下再来讲。从此之后啊，它开始转向韩国之后啊，就会登陆慢慢消失的。尤其啊，它现在的中间气压值啊是多少知道吗？930啊，而且啊，它中间时速啊205啊，而且一秒钟可以跑55米，相当于16级，阵风可以达到17级以上啊。它走的方向偏向东北方向啊，直接在明天过后就会慢慢接近韩国啊，甚至登陆了、啊。但是明天过后它就慢慢降低了，一点没力了。一来纬度越来越高，而且因为下面的太平洋高压虽然是牵扯到 91W， 但是它的外围还是会影响到需要台风仙南诺啊。再来我们看一下 91W 啊，形成之后啊，开始往哪个方向呢？哎呀，跟需要台风仙南诺走的方向回转的箱子一直是走往西南路线，甚至到最后会往西北方向，因此它还是这个 V 字形， V 字形很可怕。仙南诺走 V 字形非常的超级强台，但是91W 走 V 字形会不会变成另外一个台风12号台风梅花呢？因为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到太平洋高压一片红啊压着它，所以它比较困难形成12号台风梅花。但是事情总是有意外，搞不好它就会突破太平洋高压，自己形成一个12号台风梅花了。因此啊，这一座也是我们需要观察的，有没有可能产生双台共舞呢？请继续收看，首先先看一下气象看直播间，拜拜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